黑兄弟们注意看，前面有个钢铁6级在开箱子。差不多了，出去看一眼。真不愧是锈蚀子弹就是刮痧。对面这个阵容我不知。我丢，好像给他惹急了。这家伙太嚣张了。上去看一。这把依旧是突击模式，开局复活在这个老爷出生点。先去开几个箱子，换上这把修复 P90。哎呀，前面这么多盒子，把能拿的都拿上。这刚过来左边就有一个，咱们是滑步过来的，所以没有露脚步。上课了啊！偷袭！哎呀，竟然爆红了，赶紧都拿上，都拿上。这边有个五甲，居然没人拿，好家伙，这甲上还有辐射板，这边还有4头，全都拿了。这附近还有盒子，哎呦，一套5级没人拿，再去置换一下物品，需要红色品质的。不错不错，稳赚不赔。这边还有一堆装备，拿上之后就撤离吧。最后小赚200多万。